的挑战正式开始，准备好了吗？请听口令。开唱。我知道，但我不敢跳啊！我可不可以爬这根绳子？来，这边想请问一下拉风仓有没有达到自己心里的一个对赛道的一个预期？有，我以为我第二，有，我以为我第一关就掉下去，很满意了。但是我其实很想上去唱一首《孤勇者》。现在可以唱。现在对着镜头唱一首。哎，你孤身走暗巷。算了，要在那里唱才有。